中方宪兵礁对非出手，非方船只被撞大洞，非方人员落水。我一直说中方要实控宪兵礁，就不能让对方舰艇在未经我方允许的情况下自由出入宪兵礁海域。已经存在的要赶走，准备来补给的要驱离，不能让非方试图在宪兵礁以另一种方式坐滩的图谋得逞。果然，中方出手了。8月19号，非方海警船未经中方允许擅闯宪兵礁附近水域，被中方海警船拦截。拦截过程中，双方舰艇发生碰撞，非方船只由于吨位小，被撞出个大洞。事件发生后，非方在国际上四处哀嚎，说自己被欺负了。8月28号，非方再次试图擅闯宪兵礁附近海域，再次被中方海警船拦截。在拦截过程中，双方舰艇再次发生碰撞，非方船只被中方海警船水炮攻击，并有人员落水。这样才对嘛？海警船造来是干嘛的？就是用来撞击、水炮攻击的。我们要充分发挥我们吨位大、规模大的优势，非方船只来多少，我们撞坏多少。通过这2次事件，我们也可以看出，我们已经加强了对宪兵礁的管控。只要非方船只未经我们允许，我们就直接拦截。而在拦截过程中，如果发生碰撞、水炮攻击行为那是不可避免的。至于非方依然停留在宪兵礁内的那艘2000多吨的海警船，非方只要一直不低头，外来船只不经我们允许，我们一直拦截就能断了它的补给。反正这艘船又不是坐沉，自己能跑，缺补给了自己可以跑，不需要我们搞什么人道主义物资补给，它自己跑了，问题也就解决了。想要再强一些，可以用我们的万吨级海警船直接水炮攻击和撞击。非方舰艇如果动力没坏，就将其撞跑；如果动力坏了，就用拖船拖走。目前我们5000吨级的拖船已经就位。